牛仔裙清新亮丽，充满活力，比起牛仔裤更清凉舒适。袁姗姗的西服就时常出现这一单品，比如这身白西装搭配乞丐裙，时髦又显高，主干腿真绝，真是身材好也会穿。袁姗姗身穿的乞丐裙属于直筒剪裁，风格比较休闲随性，裙摆的不规则开叉设计减轻裙装的束缚感，令造型变得更轻盈，看着奇葩，其实很美，这个春夏再流行不过了。袁姗姗这样配件白西装，瞬间就很显优雅气质，活泼的牛仔裙恰好能中和掉西装的沉闷感，整体搭配没那么刻板拘谨，而且西装的版型偏宽松，穿上身并不会显得老气厚重，白加蓝配色很清新养眼，混搭风格还是很个性潮流的，这样的穿搭休闲通勤都很合适。像牛仔裙配高跟鞋总觉得很突兀，换成小白鞋或帆布鞋风格更统一。袁姗姗这身造型中就是搭配帆布鞋，蓝白拼接款式与着装相呼应，33岁美得像18岁少女。